哎，小迪，晚上去青春俱乐部啊？挨骂他们都去。不好意思啊，我去不了了。我爸回来了，我约好跟他一起吃饭的。那好吧，那替我跟叔叔办好啊。行，有空来一天。好啊。嗯。 我真的没事儿，不用来检查。不行，这是你爸交给我的任务，必须压着你来做全面检查。他什么时候这么关心我了？你爸表扬你了，说你英勇救人，非常好。切，那是虎父无犬子，我梁大威可是个狠角色。我看你啊，给你点阳光你就灿烂，这一灿烂就过头了。哎，你说，以我现在的实力，够不够资格加入你们？ 就你啊！啊，够呛。总有一天我会证明我的实力给你看。很快就有机会了。选拔要开始了。什么时候啊？这是个秘密。<笑>秦教官，你呢？就透露一点点，我请你吃大餐。信息保密是干我们这一行最基本的素质。 我真的好想到你的世界里去陪着你。我逗你玩的，妈妈，你知道吗？那天有一个帅大叔他救了我，所以你看，我连头发都没少。妈妈，你在天上就放心吧。 关先生，请坐啊。华医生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您看我能跟您的家人聊一聊吗？不用了，你就跟我说吧。不是很乐观。你再说具体一点，我能接受。从这个片子上看，可能已经转移到淋巴线了。那。
那可不可以做手术呢？如果做手术，能清除干净吗？是这样的，淋巴腺遍布我们全身每个部位。我们现在还不能确定您这个转移的时间。如果是病灶问题，我们可以彻底清除。但现在是淋巴系统的问题。您接着说。如果是淋巴系统出了问题，那机会只有5%。当然了，我们现在说的呢是最坏的情况。 如果您转移的时间没那么长，这个癌细胞没有那么迅速的蔓延到淋巴系统，咱们还是有机会的。如果我要不做手术的话，还能有多长时间？这个不好说。最短多久？1年。1年的时间。 闺女啊，回来了！我回来了。哇，哇，好香啊！哇塞，这都是什么呀？好香啊！老周牛肉，法国红酒，官家沙拉。<笑>老爸，人家都是男朋友请女朋友喝酒，咱们家倒好，老爸请女儿喝，咱们俩要不要这么浪漫？<笑>来，为了你妈妈。嗯，为了妈妈。 干了，干了！好好好，酒量见长啊！来，尝尝我煎的牛肉。今天这个牛肉好，澳洲雪花。嗯，怎么样？好好吃啊，老爸赞！好好吃。老爸。嗯。 我怎么觉得我现在这个日子过得特别无聊呢？就是特别的空虚，特别寂寞。就是觉得特别没劲。那是你太幸福了，生在福中不知福。我听很多人说，青春就是资本，就是说你有很多很多的时光可以去燃烧。难道这就是青春吗？为什么我觉得除了挥霍就是挥霍呢？傻姑娘。 青春不只是燃烧时间，还得燃烧自己啊！你把自己的激情全部点燃，那才叫过瘾，那才叫热血青年呢，明白吗？为什么我总觉得我好像找不到那种激情？那是因为啊，你也没有找到自己热爱的、愿意付出一切的事业。<笑>老爸，你年轻的时候有没有燃烧过自己的激情？当然了。 为了我爱的人付出一切，那是一种幸福啊，无怨无悔的幸福。为了自己的爱，嗯，是指我妈妈吗？我这一辈子只爱你妈一个人。那您为什么不一开始就跟她在一起啊？闺女啊，这人这感情其实是很复杂的，不一定得到就是最幸福的，默默的守护也是一种爱，明白吗？嗯，明白。 为了爱，我们干一杯！为了爱，干杯！嗯，老爸，嗯，吃完以后陪我去打拳吧。好啊，我陪你。<笑>变化要随心所欲。 你不能让对方看出你下一步要做什么。站稳了，站稳了，出拳要有力。这帮孩子感觉怎么样？ 青春联盟，一群自以为是的小屁孩。别小看这帮孩子，说不定啊，今后他们会是我们的中坚力量。
嗯，训练营准备的怎么样了？资料搜集的差不多了，随时都可以进行。嗯，好啊，咱们现在就正式开始了。 是不是喜欢关小迪呀？啊，真心话，不许拒绝，必须回答。嗯，我没有。你没有什么也没有？我没有喜欢关小迪。得了吧你，是真心话吗？怎么可能啊？就是。哎，我觉得吧，他说的是实话。 巨亮没有喜欢关小迪，还是他了解我。在我们巨亮的心里面，人家的不叫喜欢，人家那叫爱，真的爱是吧？得了吧你！哎，你们干什么呢？小迪，你没事吧？明天才是红领巾主题呢。我这几天都蒙圈了。哎，小迪。 我说你穿这身校服，真的太复古了。怎么能叫复古呢？这真是我小时候穿那套校服。老师好。<笑>不会吧？就你都能穿得下？<笑>当然了，我身材多好啊，衣服还大呢。你看，保持得不错吧？姐，我看你那是胸部发育不良吧？我打你啊！我打你啊！<笑>哎，小迪啊，你昨天干嘛去了？一天都联系不到你。 昨天啊，我在家睡蒙圈了。哎，哦，对了，我在朋友圈看到一个消息，说北京要办一个国际极限运动大会，有没有人愿意跟我一起去啊？什么时候？大概下个礼拜吧。下个礼拜？嗯，我去不了。你有事啊？大小姐，我是要上班的。啊，不是我们不陪你去，我们得上班啊，不上班吃什么喝什么呀？ 你养我们呀？我们可不像你，有个开搏击俱乐部的亲爹。拜托你们能不这么说吗？咱们的 AK 俱乐部除了你们几个就没什么会员，我们家连交水电费和房租钱都不一定够用，还什么大小姐呢？开什么玩笑？<笑>那你也比我们幸福多了，好不好？一天到晚什么事都不用干，多幸福啊！嗯，不是，你们20多岁怎么过着50岁的生活呀？先来干一杯再说。来来来。 不是有一首歌那么唱吗？叫什么？青春。啊，我知道，我知道，那个。再疯狂，我们就老了。求你们别唱了，行不行？讲真的，你们青春到底是为了什么呀？为了小迪。你没事吧？能不能行啊？太让人感动了吧！我说，你把你的青春献给你的女神。 那你的女神可不领情啊！要你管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就是，要你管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啊，让他们羡慕嫉妒恨一下。哎，是哎，小迪，你这一天到晚除了疯就是闹的，有没有什么打算啊？什么意思啊？你这毕业都一年多了吧？你不找工作了？我觉得吧，咱们现在还正年轻，干嘛这么早去考虑这些东西啊？ 青春就是要把每一天都活得精彩，对吧？说得对，来，嗯，小迪，在我们这几个人里，属你最幸福了。你说，要颜值有颜值，要身材有身材，要本事有本事，最关键的是你还有一个那么疼你的老爸，一天到晚什么事儿都不用管，想干嘛就干嘛，你可是让我们羡慕死了。是啊。 你们都看到了幸福的样子，但谁都不知道我跟你们有不一样的回忆吧？真的吗？那你说来听听。我3岁的时候，我妈妈就去世了。从小我就只有爸爸，那种没有妈妈的日子，你们应该都体会不到吧？ 那个，小迪，对不起。干什么呀？没关系。你看我连校服都穿了，还有什么不能的？来，干杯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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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干杋。
你今天到底怎么了，小弟？我没事，还没事。我看出你不高兴了，或者说，是难过。你知道我心里难过。 你知道吗？我觉得每一个人在成长当中，都应该有妈妈陪着。她给了我们生命，无论在以后你遇到什么样的困难，她都会默默守着我们，保护着我们。所有人都有，可是只有我没有。你有的，你有我啊，小迪。 我说的是妈妈，傻瓜，你傻了。所以，这么久以来，我一直都努力让自己过得开心，过得自由。你知道怎么才能获得自由吗？怎么才能获得自由啊？就是你心里不要太难过，就会获得很自由。打个比方，就说，你不要想太多，不要想要的太多。 在乎的太多，这样就可以活得很简单了。懂了吗？小迪，以后不管你干什么，都让我陪着你，好吗？这就可以运用在生活当中。我跟你说，一定要活得简单，活得自由。哎，小迪，哎，小迪喝多了，我得赶紧回去。没事，他一二三特别清楚。 哎，这人呐，再优秀也得碰上识货的。再付出也得遇到感恩的。请你喝酒的人太多，喝醉了照顾你的人又太少。这话真的太对了，来，干一杯！干一杯！别喝了，别喝了。挑战明天开始，什么意思啊？哎，我这也是这个内容。哎，我的也是。哎，他的也是。 真是好酒量啊！来来来，来喝这杯。来，哥，来，喝。结账。 你干什么？他是我朋友，算兰兰，跟我走。不行，你说什么我根本听不懂。你想欺负我朋友是吗？你要是再无理取闹，我可真动手了啊！这什么？你管不着。你是不是在我朋友酒里下药？你要再多管闲事的话，我可真不客气了。啊啊啊啊啊啊 小迪，小迪，小迪，你冷静点！小迪，住手！小迪，你要再动手的话，我可报警了！你最好赶紧报警！你知不知道我这个人给兰兰下药了？啊！下药了，该打！兰兰，没事吧？兰兰，兰兰，张叔，害人的又不是我，你干嘛连我也一起抓啊？
打架斗殴，双方都得带回去调查。我们根本就没在打架，我就是在除暴安良，他这个人根本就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他是不是好东西，我们警察来判断。走。不，张叔，我都帮你们分担工作，你应该要感谢我才对吧？对吧，张叔？我说你这孩子怎么那么多废话呢？别叫叔。不叫叔叫哥啊？哎，小迪，我陪你一起去。没事，你们先玩吧，我去就回。拜拜。哎，好了，进去吧，进去吧。不。 哎，我说，你是不是把自己当英雄了？嗯。我可以走了吗，叔叔？事情还没有解决完，上哪儿走啊？那我能喝点水或者吃点方便面什么的吗？我昨天晚上都没吃饭呢。 关小迪，我都认识你了。哎，你说你这么一大姑娘，都来我们这儿好几趟了啊，每次都是因为打架，头一回见到你这样的女孩。跟你说啊，我这次不单纯只是为了打架，那个人他绝对不是什么好人，他往我朋友酒里下药，你说我能不揍他吗？我肯定要揍他了。哎，行行行，每一次啊，你都有你的道理。我当然有我道理了，那个人他绝对不是第一次了，他绝对是个惯犯，你们必须得严惩他。 我们还在了解情况，一会儿给你做笔录，啊，你等会儿吧。还冤枉我？等会儿是什么时候啊？事情都已经了解清楚了，那个小子还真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以前就因为给人下药被抓过，现在已经被我们刑事拘留了。那这么说，吴女儿这一次不算是打架斗殴，就不用在这过夜了。关先生，您女儿这样下去可不行啊。 这一次都是因为什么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，见义勇为，除暗良，但是动手打人就是不对，还是应该让警方来处理的。都怪我没有教育好他，把孩子惯坏了。该说的我都说了，领人去吧。啊，好，那好，谢谢您，不客气，谢谢。 没事吧？我能有什么事儿？没事。我说，关小迪，你对你自己的行为能不能负点责？我哪儿不负责任了？你说你一个大姑娘，这半夜让他老爸来派出所接她，你这叫负责任？那你说我该怎么办？看着孙兰兰被人下药，对她不管不问。谁这么说了？那你说我干什么？我今天做的不对吗？ 不是，再说这种人渣就不应该被打吗？如果有人对你女儿下药，你会不管不问吗？你小声。不管不问吗？你会吗？老爸，好好想想吧。哎，闺女啊，你说这次的事情有情可原，那上一次呢？ 时间不多了，恐怕管不了你女儿了。也许这个时候，她的出现是天意吧。
喂，我想好了，关小迪会参加训练营的。听说你是南青第一攀岩高手。南青攀岩，我艾玛说第一，没人敢说第二。怎么，你不服？这套攀岩线路是按 YDS 难度系统建的，应该超过5.9的难度了，能完成吗？我昨天已经征服了，3.5。不带保护呢？6分钟以上，还不错。大话谁都会说，有本事你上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时间已经很长了，他真是太慢了。不败女神是你吧？没错，我就是关小弟。明天你在 AK 搏击俱乐部等我。
样？还行吗？哎呀，我告诉你啊，那妖女简直就不是人，实力强到没朋友，哼，根本就是一变态。有那么夸张吗？给你吓成这样。嗯。哎，攀岩场新搭那条路线你知道吗？那条难度5.9的，白天那个女人用1分钟完成的，而且是在无保护的情况下。一般没有绳索保护的情况下，会比有绳索可要慢1倍。那又怎么样？我跟人家比的是格斗，又不是攀岩。哎，关小迪，你还不明白吗？人家和艾玛比攀岩完胜，和我从零比滑板还是完胜，和人家巨量比跑酷还是完胜，你还不懂什么意思吗？在你最强的领域打败你。是啊，是这意思。你说，面对这样的对手，咱们还有可能赢吗？不试试怎么知道？哟，老罗，你来的真是时候，缓解了这种尴尬。哎，妹妹，嘴上逞强不算赢，在绝对实力面前，光有勇气是没用的。是啊，这不败女神的称号来之不易呀。既然咱们输不起，又没有把握赢，那最好的办法是躲。哎，没错，惹不起就躲，好汉还不吃眼前亏呢。不如你来我这里打打工，避一避再说。怎么着，你想雇我呀？我很贵的好吗？你雇不起。也是。哎，你不一直想骑车去西藏吗？现在不正好有机会吗？哎，要不咱这样，咱去天山看一个日出，顺便可以去乌兰浩特参加个草地马拉松，最后再看一个浪漫夕阳，我可以陪你。士可杀不可辱的道理你们都不懂吗？我关小迪什么时候怕过，什么时候输过啊？反正这次我是绝对不会临阵逃脱的，你们谁都别拦我。小迪，那个女魔头你根本打不赢她。我看呀，你要真是去了，这百战不败的战绩啊，就真要成为历史了。对呀，小迪，惹不起咱还躲不起，不丢人啊。我说你们这一个个都怎么了？是我去比赛，又不是你们。宁可被人打死，也不能被人吓死。走了。哎，小迪，刘莎，进展的怎么样了？一切顺利。嗯，剩下几个了？就剩下他了。有什么需要注意的？明天你下手的时候呢，不要留情，让他吃点苦头，得让他知道自己的真实实力。放心吧，我会让他吃点苦头的。嗯，好，还是要注意分寸。明白。哎，巨亮哥，你说这次小弟姐能赢吗？呸！你小弟姐什么时候输过？就是。哎，明天你们几个都跟我去 AK。咱们给小弟姐加油去。好，好，小弟姐必胜。小弟姐必胜。你来干什么？听说你们都被打败了。不关你的事。关小迪呢？你要怎样？他有没有被击败？在我击败他之前，我可不希望别人击败他。想知道结果，明天去 AK 啊。嗯。就是任性啊。小迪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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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迪，加油啊，小迪！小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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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看出什么来没有？这家伙用的是以色列格斗术。以色列格斗术很厉害吗？以色列格斗术又称马加术，是以色列发展创立的特种军用徒手格斗体系，也是美国 FBI 的必修课。照你这么说，关小迪输定了。啊，小迪啊，小迪，你这回遇到的哪是人呢？简直是个妖怪。哎呀哎呀，这怎么办呀？你随时都能赢，你还等什么？等你认输。休想。你这样坚持有意义吗？认输吧。认输？除非你把我打趴在这里。加油，加油！我还没打赢他。